下边呢，以慈修身，善若福慧，通达大智。这个非常重要，这几句话很重要。一个是呢，修慈悲。所谓以慈修身呢，我们身体的行为，不管是你举手投足，不管是你到哪一个地方，你跟任何一个众生所接触的时候啊，你就是要存着慈悲的心，要帮助他人，要使得他人因你跟他的接触啊而得到帮助，得到利益。我们这个世界的人呢，多半都很自私，跟任何人接触的时候都首先想到他对我有什么帮助，我跟你做朋友啊，你能够帮我什么忙，我跟你接触的时候，你给我究竟有一点什么好处，至少我们要互惠，你帮到我的忙，你要我帮你的忙，你需要帮我的忙，互惠。如果是仅仅是单方面的付出，这很多的人都不愿意的。这是众生，这是正常的现象。可是呢，如果是学了佛了，你必须要自己常常考虑到，跟其他的人接触的时候，你首先考虑到你对他有什么帮助。我每次遇到人或者到了任何一个地方，我首先考虑到的，我能够帮他什么忙，我用佛法使他能够得到什么好处。我来，如果让他得不到好处，我打扰他，浪费他的时间，这是对不起他。请问这个叫做什么？慈悲。这个学的要慈悲，学的慈悲啊，不一定是和尚要学慈悲，我们居士们要不要学慈悲啊？要。首先考量到我们跟人接触的时候，要对人如何的呀，你要帮助他。那个人对你有什么好处啊？不要考虑。其实他能够愿意接受你的帮助，就是对你的好处。你们相信不相信？一本千万利耶，实在是太值得了。所以以慈悲心来接触人，跟人接触的时候，首先考虑到人家是不是愿意让你帮助，愿意让你帮助，你要感谢他，对你是有益的。诸位赞成吗？这个以慈修身意思懂了吧？懂了啊，是我们的身体随时随地都要修行慈悲心的意思。请问在家里边能不能修慈悲心呢？对你的丈夫能不能修慈悲？对先生这个太太，先生对太太能不能？可以吗？先生都不讲话。对任何人都应该修慈悲心，都应该想到如何帮助人。你听到这句话拿回家用一辈子，保证你非常有用，非常有用。下边呢，善入福慧，通达大智。善入福慧啊，是指的进入福的智慧。我们要试探着了解、学习、开发佛的智慧。在自己没有开发佛的智慧以前，要用佛的智慧来帮助自己，帮助他人。然后呢，要学习着开发自己内心中自心中的智慧。
是跟佛是完全一样的。这也叫做善若佛慧。也就是说，佛的心是清净的，佛的心呢是非常的高明的。我们用佛的高明的清净的心所见到的道理，我们借来用，这个叫做若佛的智慧。同样的，我们呢用佛告诉我们的方法来开发我们自己内心中的跟佛相同的智慧，也叫做佛慧。通达大智，智慧有大有小，小的智慧呢有两等，一等呢是世间的人是聪明伶俐，反应快，学习高，学习能力强，这叫做智慧。另外一种呢是小圣的，自求解脱生死，自求出离三界，而不发愿永远在世间广度众生，这种叫做小智。大智是什么呢？大智是大菩萨，是佛。请问诸位，有一种菩萨的名字叫大智什么菩萨？大智文殊师利菩萨。文殊菩萨又称为三世诸佛之母，也就是一切诸佛成佛的原因，就是因为得到了大智慧的关系。得到大智慧之后，一定可以成佛。所以文殊菩萨是代表大智慧。因此，凡是有大智慧，就能成佛。那么这个地方就是得到大智慧，就能到于彼岸。这个彼岸就是佛的境界了，不仅仅是说出离三界，而是就是成佛了。成佛跟出离三界稍微有一点不大一样。出离三界是逃避厌离生死的烦恼，这是小圣人。而到彼岸是成佛的话就是能够自由的在三界之中广度众生。只要众生需要，他随时可以生可以死，不是为了自己的一报而生，也不是因为自己的罪报而死，这是为了度众生而在三界生死之中来轮回，来去。这种叫做是大智慧的大解脱的人。所以解脱有两种，一种是小的解脱，小的涅槃；一种是大解脱，是大的涅槃，那就是大智慧。纯素、天然，无人工香料，严选来自活力大地的五谷杂粮，调配出香浓营养、鲜活好吸收的优质冲调饮品，让您简单吃，随意尝，点点心意，解解馋。环保要从小处做起，健康从喝水开始。为地球培福的环保礼仪，悉达多随身水壶，让身心和大地都微笑。夫妻是伦理的关系，不是论理的关系。以智慧处理事，用慈悲对待人，照顾自己，关怀家人。你就是家庭幸福快乐的力量。做好新6轮的奉献，好愿就会实现。法鼓文化欢度15周年庆，即日起至11月15日止，书籍、影音产品全面7、8折起，
特惠组合42折起，还有欢庆满额送好礼，让您欢喜阅读，圆满智慧。释迦牟尼佛到我们这个世界上来，好像是说了很多很多的佛法和经典，但是呢，它最重要的只有2个字，2个名词，一个是慈悲，一个是智慧。以慈悲啊来待众生，以智慧啊来待自己。对待自己，处理自己是用智慧，对待众生是用慈悲。众生所感觉到的，所感受到的是慈悲。是谁的慈悲？是佛的慈悲。有了智慧的人用智慧去度众生，众生呢所体验到的是慈悲。谁的慈悲？是佛的慈悲。而我们自己要不要学呢？当然，信仰佛法的人就是要信佛学佛。因此我有2句话请诸位能够背下来，这2句话可以把它当咒语来背，很有用，保证有用。大家听着哦，慈悲没有敌人，智慧不起烦恼。慈悲没有敌人，智慧不起烦恼。没有敌人的意思是说，因为有慈悲心，没有是跟自己是对立的仇人、敌人。虽然呢，也许这一个人是对自己不好的，是来打击自己的，是来困扰自己的，是来折磨自己的，但是我们心中不要成怨恨心，还要成感恩心、感谢心。为什么？他打击我，正是让我警惕；他来回谤我、干扰我，正好让我能够成长。如果有这样子的心量，那么敌人就不存在。还有我们心中不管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不受自己内心的矛盾的冲突而困扰，也不受环境跟我们的身体的冲突而生起烦恼，这就是要用佛法来化解。因此要佛法的智慧用的很恰当的话，我们不会烦恼。因此呢，这2句话呢，请诸位能够念一下，把它当咒语来念。慈悲没有敌人，智慧不起烦恼。记得吗？再念一次。很有用。如果不慈悲，你心里边始终是都有烦恼的。因为不慈悲没有慈悲心的话，我们满眼都看到的是仇人，是敌人，是坏人，是冤家，是看不顺眼的人。能够看得顺眼，让自己很爱的人你想要占有他，你要想要把他变成你的财产，变成你支配的东西，这一下心中也麻烦。所以有慈悲呢，只是说帮助他，让他得到利益，为他设想，关心他，关怀他，而不是要怨恨他，也不是要占有他。我请问诸位，男女之间是互相的尊敬，互相的关怀，还是互相的埋怨，互相的占有很难讲，很难讲。有时候
是互相的关怀，互相的体谅；有时间是互相的计较，互相的指责，然后呢，互相的问给。因此，请大家呢要有智慧，要有慈悲，才能够从烦恼的此岸到解脱的自由的彼岸去。过去无量劫有佛，他的名号叫做日月灯明。复次有佛，耶名日月灯明，如是2万佛，皆号日月灯明。最后一尊佛当然也是叫做日月灯明。所以佛的名字啊，可以啊同名同号。日月灯明佛就有2万，有2万个佛啊，都叫做日月灯明。最后一尊佛他没有出家的时候，他是一位国王，他有8个王子。后来这位国王出家了，出家以后也成了佛了。这有一点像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没有做国王，而是王子。王子呢也有一个小王子，他这个成佛以后呢，他的儿子也出家了。那么这一点呢，有点像这个地方啊。最后一佛叫做日月灯明，因为妙光菩萨以及妙光菩萨的800个弟子要求他说《妙法莲华经》，经过60个小劫，终会深信不动，听佛所说唯如实亲。世事众中无有一人若身若心而生谢倦。他这个60个小劫时间相当长60个小劫实际上是一个3个中级的意思。20个小劫是一个中级，这个4个中级呢是为一个大级。4个中级就是成住坏空的4个中级成为一个大级。这60个小级就是成级、住级、坏级，相当于我们地球世界这个娑婆世界的这个成就是完成要经过20个小级。然后呢，住的能够让人住的这个时代呢有20个小级，然后就开始进入坏级。坏的时候就是渐渐破坏，空气没有了，水没有了，人不能住了，渐渐的到最后生物没有了，这个叫做坏级。成住坏，然后到空的时候呢，这个地球这个世界什么也没有了，变成了化为气体，化为元素，这个世界就不存在。一个4个中级成为一个大级，也就是一个轮回成住坏空的轮回叫做4个大级。那么这个地方60小级是相当于什么？相当于成住坏3个中级这不简单。3个中级都是讲《妙法莲华经》，而大家身心读不动听的人还有呢，他好像是吃一餐饭那么短的时间呢，这个听的真是很入神了啦。因此日月灯明佛以60小劫说了这一部《法华经》以后呢，就跟梵天的魔王的沙门就是出家人，婆罗门呢是印度的这个宗教师，印度教的宗教师叫做婆罗门，宗教师阶级的这个印度人，以及天
天仙以及人间的人，还有呢是一种神，是一种非常凶猛的神，叫做阿修罗。这个阿修罗呢可善可恶，听了佛法以后，阿修罗就是呢佛法的护持者，是护法神，很可能呢在画里边看到的那些金刚力士就是阿修罗。阿修罗凡是男的丑恶无比，凶猛无比，女的美的无比，又美又艳，非常的这个在人中不容易看到的，就是仙人仙者。所以阿修罗是不是人是一种神。我刚才讲阿修罗是恶神呢还是善神？但是听了佛法以后是善神。而说什么？如来呢今天晚上夜里边就要进入涅槃了，就要进入无意涅槃了。也就是说日月灯明佛就快要今天晚上要圆寂了。所谓涅槃也好，圆寂也好，就是叫寂灭，翻成中文呢叫寂灭。而圆满的寂灭就是佛，那就是叫做无意涅槃。人生是给人家希望的嘛，人生是给人家光明的嘛，人生是庄严这个世界的嘛，人生就是我们法鼓山的。如果没有人生，我们就黯然失色，人生一定要继续办下去。佛法应该怎么用？为什么烦恼起来时却使不上力？面对家庭、工作、人际间的种种困扰，人生杂志为您汲取佛法的智慧，活用于日常生活中，为生命注入源源不绝的心灵能量。福慧人生订阅专案，订阅人生杂志1年1440元，订阅人生杂志2年2700元。另有订阅好礼，详情请洽法鼓文化。天然温和，无色透明，散发淡淡葡萄柚香，爱护我们的地球，宝贝您的衣物。4伏天然茶籽洗衣素，洁净洗衣新上市。脚踩得踏实一点，手勤快一点，心放宽松一点，责任心要担起来，执着心应放下来。你就是职场进步的力量。做好心6轮的奉献，好愿就会实现。简单天然纯素，法鼓山资深主厨教您做出充满妈妈味的米料理。简单的米饭也可以千变万化，让家人吃出感恩与欢喜。现在呢，我们看到出家人死了以后给出家人写一个挽联，说某某老和尚圆寂，这个是有一点过分。这个老和尚怎么可能圆寂？死了就死了嘛，往生就是往生了嘛。说是圆寂是佛，但是呢，我们就是把它当成了佛来送到佛国净土去，也很好。所以说呢，
圆寂的意思应该就是无余涅槃。无余涅槃的意思就是只有佛的死亡叫做无余涅槃。因为一切烦恼全部断尽了，一切功德全部具足了，一切的智慧全部完成了，